老爸，哎，你在干嘛？我洗衣服啊。洗衣服，衣服我们给你洗啊。我的洗好干。洗好。哎，这个是干嘛？哦，这个坏了，我的想多下水。多水。这个坏了。啊，坏了，拿来偷个这个。你看，这没动了这个。庆泽，哎，你来看一下这个洗衣机好像坏了，脱水。怎么了？老爸洗衣服，他想脱个水，这个你看都没动。哦，这个洗衣机我哥结婚的时候的嫁妆，10多年了，我都修了2次了。还能修吗？这个不要修了，修来修去还是一样。那我们去买个新的，要不然？可以啊，我们去买个新的吧。这老爸洗衣服方便一点，我们也要用。这个越修越没价值了，这个都10多年了，都估计老化了。大嫂的嫁妆都用坏了，那我两个去买啊。这个不跟大嫂他们讲，他们压力那么大，等一下跟他们讲了，他们也要去买。对。那老爸你这个就放着，我们去看一下洗衣机，看有没有合适的。哎，可以啊。晚一点给你洗。啊。先放这里，老爸。你去考口先。是啊，买一下新的也可以啊。啊，我们先去看。老爸。我们去一下，马上就回来啊。你们开车慢一点啊。好，今天开我车去。可以。开我车拉方便一点，放那对上面。这个起到了很好的作用。对。我们已经到县城了。是的。到这里看一下。对，这里有一家。进去看一下。老板。哎，聊。我们来看一下那个洗衣机。好哎，那是那个好大的。给我们推荐一下。7公斤的，有老关系的。还有10。这个大容量的。我们是买去老家用的。可以啊，这款7公斤的大容量的。这个价格好贵啊，有没有实惠一点？1000来吧的，2000多的，但是我们个人买到就配在7公斤的美的的，我们买的是买到2000左右。那我们要怎么拍？这个是大的，大一点，你要买大一点，但是还要不要看别的？我看一下，多看一点。这个是美的，这个是美的，这个是海。这个都是全自动的。哎，都是全自动的。我们家里用的那是半自动，用了10多年了，坏了，刚好坏掉了。10多年啊。那个是我哥结婚的时候嫁妆。哦。还有这些有几款，看来那就合适的。就要那个功率大一点的，洗被子能转得动的，大一点。透衣服能洗的。对，因为最大的都是7公斤的。这个也好大。哎，这个贵，这个小天鹅。太贵了，接受不了，老板。哎，这一款跟这一款有什么区别？那一款呢，就是带着我漏电那个嘛，那种潮压器，电压不太稳定那种地方用的。像我们自己居家的。就是这一台就没必要嘛，自家用就这个是吧？对。我看了一下，一模一样的，但是价格不一样。对，它有个型号不一样嘛，它我们要 DB，不一定要 B。那你多少钱一点啊？就我们一般的用快2000左右的，反正就是自己带就这个里面少了差不多2块钱，1880块钱，最低的。还能不能少一点？12公斤的最低的，最低。少不了了。对，现在有国服。这个就是现在没有了。国服的话估计就1000多了。那我们就要这个吧。可以。等下就不去看了，要不然太晚了，回到老家见到他一个人。对。然后老伴的那衣服还在那里，还等这个去洗。这一台给我们还是有新的。差不多有。经过在哪里？前期差不多装个题就可以了，就在下面不远。我车停在下面。可以啊，到时候我们一起带你去叫。那就给我们订单了，那就。好的。今天我们开的皮卡车来，不需要你送货了，老板。我们自己拉走。这个是保修多久的？3年。3年啊？哎，可以。你哥那个半自动都用了10多年了。现在质量还是能保证的。还有干了干。来。我们现在已经到仓库了。对，这么多哇。随便挑。这么多冰箱和洗衣机。找得到那一款吗，老板？找得到。看一下这个仓库。老板忘了回头看，他有没有哭？
要绑一下吗？要绑。再固定一下就可以了啊。回来。好的，洗衣机已经买好了，走，我们回去。走，回家。我们的洗衣机已经买回来了，到家了。邂逅啊！邂逅西方。哎，嫂子，你们去买洗衣机回来啦？小雨那个坏了，你之前那个嫁妆，那个用了10多年了，然后都修过几次了。对，那个老爸今天说洗衣服，他说脱水那里坏了，所以我2个去买回来。都不叫我。你不是带着孩子去外公家了吗？是的，我然后现在都只能做饭了。好，去喊老大来。可以，去喊他了，我跟你谈啊。啊，好。先把这个旧的丢在外面。对，要坏了。这个还能卖吗？可以，那是卖不了多少钱。啊30块。 30。人10多年了，不值钱了。我们今天去买那么大一磅洗衣机。对呀。这个我们要洗衣服啊。所以说这洗衣服正在花钱的时候就要花费开支大。你们压力也大。对，小孩衣服也多。要不要先拆了再抬进去放？对，可以。到时候去买个小孩的哦。哎，可以。小孩的就网上买。嗯，小孩的就单独给他洗啊。对，这个是大人的。嗯，买个洗衣机给孩子，那你就不会那么累了。洗衣服是你的活啊。那肯定的。这个板板是干嘛？那是垫底的，防老鼠的。哎呀，这个先放在里面。放衣服就可以了。还有点亮。原来还够了。来时太小心，怕我再想起你。可以了。可以了啊。对。这个回就好了。夏天就可以洗衣服了。你看，可以洗很多衣服。是啊，这个好哎。我们的自来水不给力，是停。是。对可以放心洗衣服了啊。对，那这个要花很多钱哦。你们现在正是用钱的时候。你们也紧张啊，你们3个玩压力也大。我们的话平常都在家里用，你们偶尔才回来一下嘛。旧的不去，新的不来。是吧？你看你们用了10多年，这个尽量给他用个10来年。可以，这个再来10年。这个就算你的嫁妆啊。好，再来10年我们又老了。好，那我们去吃饭，你都做好饭了。对，吃饭了。嗯。